对，还有双击吗？有双击给我来一个，行不行？不加盐啊！来喽，来喽！来一个这个，嘿，太鲜了，煎个蛋，像不像？没有时间跟你说，太美味。还有双珠吗？那有的话就给我一个呗。今天都20几号了都，是不是？大爆头！哎，把头低下来什么意思？哎，你怕我揍你是不是？你怕我揍你是不是？哦，不错，就是没有大米的，这个是没有大米的。迷你八爪，我靠，哎，好烫！迷你八爪有大米，你知道吧？咬一口黄，超烫啊！哎，迷你，我一看我就知道，它这里面有故事。你看，是不是没有大米的？哦，正在攒，看到没有？正在攒呢，还攒。你都不给我双击耶，他妈小气，是不是？大方一点，给一个。来哟，长腿，这就是长腿，你知道吧？是没有大米的那种，就是没有大米的，谁叫你没有大米的啊？谁叫你没有大米的？他说他没有大米，我也没办法。但是迷你有，这能浪费吗？但这种好吃，腿长，香，你知道吧？双击一下，马上1号了。1号流量直接转了。爆头我一定要吃麻辣的，上油，再上，使劲放。老铁，给我个双击啊！给我个双击啊！没有双击，没有双击，老铁能给你双击吗？老铁给双击的，俺家老。来，今天烤个大龙虾，他们说。